欢迎来到巴巴娱乐呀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刘学义诚意谈剑刺，你被谁的男扮女装触动过？一、刘学义，老刘有个角色一定不要错过，秋蝉里的叶小庄。这位潜伏在敌军内部的爱国志士，男装时那是顶帅，可。为了拿到情报，叶小庄也会装上女装，那是顶美。一个阳刚的男人，突然要夹着声音迈着小碎步，浅笑低眉，画扇半遮面。刘学义演出了人物内心的别扭，还有柔美外表与冷硬眼神的反差，这就叫戏剧张力。二、敖瑞鹏，天启城女装大佬，还的是李弘毅和敖瑞鹏的。为了救吴昕，雷无节大直男跟着天启城最娇贵的永安王深夜女装进了后宫，一眼就被宣妃认出来，脸好看，这骨架大啊，哈哈哈哈！这个造型宣妃是怎么忍住不笑还能有模有样的吐槽一下的？据说敖瑞鹏在师兄太稳健中也有粉色造型，可以期待下。三、李弘毅，李弘毅的现代装蛮低调的。但他一换上古装，那种金贵疏离的气质在古偶剧里一出现，就知道他是男主，真的蛮神奇的。少年白马醉春风里，就算只是客串下，就传来观众心声，这迷人的老祖宗能不能单开一部？他唯一一次可见的女装，在雷无节的一句“你真是天才”下，更是永安王的社死现场，好不好看不好说，好笑肯定好笑。四、陈晓，那年花开月正圆里沈星移陈晓的女装好到让人失神。对周莹深情不悔的沈星移，打赌输了可以为她穿女装游长街唱大戏，也可以为了她坦然赴死。后来周莹看着台上的李慧娘，以为是沈星移，不由便吃了。沈星移与周莹相约在乱世相守，却终是支流的一人的背影在时间的长河里失落。五、谭健次，等等，这是谭健次？对，这就是他在《鬓边不是海棠红》里饰演的悲情名旦陈任香，灵动骄傲。谭健次在舞台上扮相俊美，有着专业京剧的身段和唱腔，可惜命运不公，身残后自刎于舞台。世上再无陈任香的遗憾，谁人懂？谭健次和陈晓蛮像，可俊可骄，可正可邪，戏路是真宽。六、任嘉伦，大唐荣耀里李处带着赵玉珍去见图安将军，两个帅哥吃了闭门羹，于是就水灵灵的出现了两个人的丫鬟装。只见他们头上顶着一朵鲜艳无比的大红花，涂着厚厚的粉色妆，手上甩着个手帕，这是哪个天才想出来的抽象造型？扮女装的李处浑身不自在，不过也因这不自在，平添了几分娇羞。七、程毅，从云红身利落的旗袍特工，唐州的红装捉妖师，再到李莲花披嫁衣探案，程毅的每一次女装都极有代入感。尤其喜欢他在莲花楼里穿上嫁衣那场戏，他神情冷静，分析严谨，松弛感下却不会为追求形似而刻意出现女性的肢体动作。当观众跟随程毅的表演进入角色视角，性别符号会自然地消解于剧情逻辑中。记得花絮中，他还因为感受到道具嫁衣的沉重，而诉说着女演员的不易，把对女性的尊重满满刻在骨子里的人写在最后。天之骄子可以为了朋友穿上婢女装，直男可以为了一份深沉的爱穿上女子戏服，特工为了情报可以画上桃花妆。影视化作品中，女扮男也好，男扮女也罢，并不仅仅在刻意营造一种笑料，而是在借此表达去性别化的叙事态度。当角色的智慧和精神状态超越性别标签时，他们的人格魅力会更夺目。琉璃几位男主换上女装，刘学义太妩媚，程毅清新灵动如仙女。本文由明星粉丝团作者柴飞原创，未经允许不得转载。说到热播的琉璃几位主演，
没有一个角色颜值是让人失望的。比如说男二号这个角色白帝，其他作品之中的男二号各种痴情温柔，这部作品之中的男二号却是让人觉得害怕，他心计太重，城府太深。如果不是扮演者刘学义颜值高，这个角色估计要被大家各种黑。虽然角色让人不喜欢，大家看到刘学义女装如此美艳动人，是不是又原谅了这个角色？第二位就是巫童扮演者黄又明，在《如懿传》之中，他还是痴情动人的太监李煜，这部作品之中却是变得极端腹黑。不得不说，男神演技还是很不错。他这女装虽然是被 P 的，不过感觉霸气十足，很有贵妃的感觉。还有这柳奕欢这个角色，女装时也是不错。她在剧中的角色本来就很搞笑，突然 P 了一个女装，更是让人想要笑。第三位就是男主角程毅，女装的她清新动人，很有小仙女的气质。程毅在这部作品之中虽然是男主角，不过感觉他这剧本拿成女主角的了。每次遇害都是女主角来救，时生时世每一次都是被虐到吐血。这一世成为了妖，还有一个强大的爹，不然他也是怕要没命。这样悲情的角色，感觉很有女主角设定的感觉。这部作品选角还是很不错，每一个演员有颜值也有演技。虽然每年都有仙侠剧和大家见面，这部算是拍摄很用心了。希望几位男神能在娱乐圈发展得越来越好。老实讲，程毅，我是真的希望他多多出戏，不光是古装，现代也行啊。只要他能多点曝光度，别再被体制这个标签牵着鼻子走，他自己也应该明白，那些争议也许只是浮云罢了。只要他自信，继续做自己，慢慢的，总有一天，那点万年不火的标签会变成恒久璀璨的评价。这夜深人静时，我还在想，他会不会有一天真正迎来大爆发？那一定是用时间浇灌出来的果实之现在的他，安静的像山里滴水的泉眼，深藏不露。程毅可我信，天赋和努力总会找到属于他的那片天。到时候，他用自己那份古典帅气铺就的路，会不会变得更加宽广？答案恐怕只有时间知道，但我相信，反差迷人的刘学义，未来一定会以他独特的节奏，跑出属于自己的精彩。